广东队二连败给新疆队证明了三个意外的事实，并且团队当中的三人被揪了出来，有四位选手打得相对比较良好，而杜锋在赛前当中跟朱芳雨应当做出一个重磅的调整，才能更加有机会去冲击总冠军。我们不妨讨论一下两个看点。第一个看点，广东队110-114输给了新疆队，对广东队的输球让人非常意外，但是大家必须得承认，广东队直到如今要争夺冠军的话，面对的竞争压力是非常大的，到底能否成功赢下来，非常依靠团队的配合以及最终优秀的发挥。其中广东队有三个真实的情况已经被暴露了出来。第一个，目前广州队的年轻球员还打不出来，这是在赛前当中目前遇到了一个很大的问题。张明慈、徐昕、黄明一，还有包括了大家非常熟知的年轻一代的球员，很多都没有成熟，没有成功打出来。并不是说个人的年龄方面不够成熟，而是说球技、经验各个方面都有待提升。包括了近段时间广州队所打出来的情况，大家都有目共睹，特别是零零后的球员有待提升。第二个事实，那就是目前杜锋带队能力方面遇到了不少挫折打击，尤其是包括了广州队用赵睿跟周琦进行互换之后，但是周琦本个赛季已经连续受伤两次了，而周琦目前来说，他能否帮助广州队凭借健康的身体状态打到这个赛季的结局，能否去争夺冠军呢？目前来看还是存在很大的未知数。毕竟周琦的伤病情况呢，不仅是过去很多一些小伤累积起来的，而且也包括了之前周琦出战国际大赛所留下的一些旧伤，包括了周琦的腰部受伤、膝盖受伤，这些都是存在的隐藏问题。广州队必须得解决伤病的问题，不然新赛季难以争夺冠军。第三个事实，那就是目前广州队的综合实力层面比不过新疆队，也比不过辽宁队。面对着浙江广厦、浙江稠州等球队呢，广州队要赢下胜利，还是要拼尽全力才能拿下来。所以，摆在广州队面前很大的竞争对手，除了辽宁队、新疆队，还有浙江稠州跟广厦，对于杜锋教练来说，那是非常难以跨越的四支球队。到底能否超过这四大球队，这将意味着广州队到底能否夺冠。第二个看点，目前广州队揪出了三人，有四人是打出了良好的水平。对于广东队来说，张浩佳在全场比赛过程当中仅仅得到三分，威姆斯也只得到了四分。这两位球员呢，确实在赛前当中打得比较尴尬，因为两名球员都是前锋。张浩佳作为本土球员，他还有两个篮板一个助攻，总体来说发挥还说得过去，但是张浩佳作为过去的三分射手仅仅得到了三分，他还是有待提升。原本广州队还是期待着张浩佳以及包括了黄明一、张明慈等球员能够成功发挥出来，能够在赛前当中展现出真正的价值，但没有想到目前的年轻球员还是没有成功的表现出来。而对于团队当中得到零分的黄明一更是如此的尴尬，身高去到2.07米，作为一名大中锋确实呢比较吃亏，因为 CBA 大多数的中锋都在2.11米以上，然而黄明一2.07米的身高充当大中锋，哪怕说他得到了8个篮板球，但是得分数据却是零分。黄明一这名球员也是作为00后的主力，但是杜锋多次给到机会让黄明一出战，他还是没有成功打出来，机会是很有限的，时间分配也是比较有限的，如果给到黄明一出战的机会，其他年轻的球员、其他老将就没办法出战了，所以说黄明一必须得加把劲抓跟上步伐，才能打出强大的发挥。而第三位被揪出的就是刚刚所了解到的威姆斯。威姆斯原本也是作为一名顶级外援，他在前锋线有一定的突破能力，但是威姆斯最终只得到了4分、2个篮板球。对于威姆斯来说，他的个人发挥水平真的是随着年龄的增长不断的下滑，早已经没有了当年的那种冠军的风范。所以呢，目前的广州队，威姆斯、张浩佳跟黄明一都必须得认真反思自身的问题。然后有四名球员相对来说发挥比较良好，第一位那就是徐杰。提到徐杰，大家都知道如此的稳，得到12分3个助攻，虽然得分数据对比起此前的分数并不高，12投只有4中，但整体来说还算良好。杜文旺得到了15分，整体的表现还算比较不错。
而胡文轩在赛前当中得到了15分，接着还包括了球队当中的马上布鲁克斯得到了26分，5个篮板球，但是马上布鲁克斯却很难帮助球队完成逆转，这也是需要提高个人的关键时刻绝杀球的能力才行。对广东队来说，新赛季面临的挑战很大，还有浙江广厦、浙江稠州、新疆等球队，目前辽宁队夺冠的能力也很强，到底广东队、辽宁、新疆、浙江等各大球队谁能夺冠？欢迎说说您的看法，感谢大家，下期再见。